我睁开眼睛，渴望聆听你声音，心中思想你的好，更多与你来亲近。夜晚我仍要歌唱，向你阐明我心意，敬拜化成一首歌，单单要唱给你听。从早晨到夜晚，从旷野到高山，亲爱主，我要称颂你美名。从早晨到夜晚，你爱永不止息。亲爱主，一生紧紧跟随你。大家平安，今仔日咱搁来继续读上帝的话，《申命记》31章第1节到30节。头一段，咱来先读《申命记》31章第1节到第8节。摩西继续对以色列人讲：我已经120岁，袂当顾领导恁。上主捌对我讲：你袂当过约旦河。上主恁的上帝会伫恁的面前带恁过去，消灭这的族，互恁占领因的土地。照上主所讲的，约书亚会带恁过去。上主会对待这的族，亲像伊以前对待阿摩利人2个王，西宏甲噩，以及对待因的国家同款，甲因完全消灭。上主会将因交互恁，恁着照我所吩咐恁一切的命令对待因。恁着勇敢壮大，毋免惊因，毋免因为因惊惶，因为上主恁的上帝会甲恁做伙去，袂离开恁，袂放杀恁。摩西叫约书亚来，伫以色列众人的面前对伊讲：你着勇敢壮大，因为就是你要带这个人民入去承接上主对因的列祖立誓要互因的地。上主要行伫你的头前，甲你同在，袂离开你，嘛袂放杀你。你毋免惊，嘛毋免忍。摩西已经知影伊年岁侪，无法度带以色列人过约旦河。上帝甲伊讲，伊袂当过约旦河，但是伊甲以色列人讲，约书亚要带因过去。伫众人面前叫约书亚毋免惊，着勇敢壮大，因为上帝要行伫因的头前，带因过去。到遐的时，因着将遐的族完全消灭。有交代因一定着照上帝的话去做，就是咱像父母交代囝儿的话，着遵守，着听话，安尼较袂伤害着家己。咱阁继续读第2段，申命记31章第9节到13节。摩西将律法一册写好，就交互跟上主约柜的利未人做祭司的，甲以色列的长老。摩西命令因讲：
特别满7年，伫免除职务迄年的大了罪，以色列众人来到上主，恁的上帝所竞选敬拜伊的所在。迄时，恁着伫以色列众人的面前大声读即个律法，互因听。着组织人民，无论查甫、查某、囡仔，以及恁城内的外族人，互因拢听，互因学习，通敬畏上主恁的上帝，切实遵行即个律法每一句话，嘛互遐个也毋捌律法的后代，拢会通听着，通伫过约旦河去承接做产业的地，一世人学习敬畏上主恁的上帝。摩西将律法的册写好，交互光上帝约柜的祭司甲长老，特别满7年，叫因着组织拢总的人，无论查甫、查某、囡仔，甲外邦人，着大声读互因听，互因学，一世人通敬畏上帝，一切着遵行即个律法的每一句话，互一代搁一代会当了解上帝的律法，遵行上帝的律法。这是一个极重要的安排，将真理传落去。为什么要读上帝的律法呢？因为上帝上厌恶的是人行淫乱，搁拜别的神明。当人明白上主的律法，明白上主的旨意，搁遵守上主的话，人就袂行偏路啊，咱的上帝就袂受气啊。第3段，最后一段，申命记31章14节到30节。上主对摩西讲：你无偌久会离开世间，你叫约书亚来，甲你做伙徛踮会幕内。我要交代伊任务，摩西就甲约书亚去徛伫会幕内。上主伫会幕内，伫云条中显现，云条停伫会幕门口的顶面。上主阁对摩西讲：你得要转去你的列祖遐，你死以后，遮的人民会伫因入去的所在，服侍迄所在的外族神明，行邪淫，气杀我，违背甲我立的约。迄时，我会对因发生气，气杀因，面越走毋看因，因会受吞灭，拄着真侪灾祸患难。迄日，因就会问讲：咱拄着灾祸患难，是毋是因为咱的上帝无甲咱同在？迄日，因为因拜别的神明作恶多端，所以我一定面越走毋看因。当你着写即首歌，甲人民唱，用来教示以色列的后代，做我指责以色列人的见证。我带因进入我对因的列祖立誓，要互因迄个老恁甲蜜的地了后，因会食甲肥足足，偏往别的神明服侍因，煞看轻我，违背我的约。到因拄着灾祸患难的时，
这首歌会做我志捷因的见证，因会后代会继续唱这首歌，袂记得。虽然我也袂带因进入我入世要赐互因的地，毋过我已经知因的心思念头。迄日摩西就写这首歌，用来教示以色列人。上主吩咐伦的囝约书亚讲：你着勇敢壮胆，因为你要带以色列人入去我入世，要互因的地，我要甲你同在。摩西将这个律法的册写清楚，就吩咐跟上主约柜的利未人讲，这个律法的册着下伫上主恁的上帝的约柜边，通做指责恁的见证。我知恁是悖逆、心硬、固执的民族，我今仔日也活地甲恁做伙，恁着会悖逆上主。何况我死了后，着诛执恁所有子族的长老甲官长来我遮，我要将这个话讲互因听，嘛要叫天叫地来证实恁的毋对。我知我死了后，恁会彻底败坏，偏离我所命令恁着行的道路。将来恁会拄着灾祸，因为恁会做上主看做歹的事，掠伊受气。摩西将这首歌对头到尾念互以色列会众听。上帝已经知，到时阵摩西死了后，以色列人会彻底败坏，袂遵守上帝命令着行的道路。将来因会拄着灾祸，做上帝看做歹的代志，掠上帝受气。因会伫上帝赐互因的地，住遐拜别的神明，去杀上帝，违背甲上帝立的约。所以上帝甲摩西讲，着写这首歌，就是律法，就是上帝的话。这首歌是要教示以色列的后代，做上帝指责以色列人的见证，嘛交代跟上主的约柜。这本律法的册着徛伫约柜边，通做指责以色列人的见证。讲到这，我受着做爸母的心情，嘛定定对囝儿有烦恼。囡仔细汉的时，惊输人，教囡仔着认真读册，什么拢学，学画图，学音乐，一直补习，比大人搁较无闲。囡仔大汉，惊伊学歹，烦恼东，烦恼西。总讲一句，常常祈祷，常常感谢上帝，遵守上帝的命令，敬畏上帝，咱着顺利平安。咱来三甲祈祷。阮天父主耶稣，感谢你对阮的疼，你的爱是无限，你赐予阮的是逐日阮所需要的。你毋甘阮行迷路，特别叫摩西写规律，互阮行正路，将这个规律传一代搁一代。求你坚固阮的心，行你的道路，愿你的平安充满阮的心。感谢主，安尼祈祷奉主耶稣的圣名，阿们。亲爱主，我要称颂你美名。
止息。情爱处，一生紧紧跟随你。我的主，我爱你，我要夸你的爱无止境。我的主，我爱你，我要夸你的爱无止境。从早晨到夜晚，你爱永不止息。亲爱主，一生紧紧跟随你。从早晨